欢迎收听 Andrei Karpathy 的 RSS 订阅清单。这个频道让我可以像他一样吸收知识，快速学习。这篇文章发布在 where'syour.ed， 作者 Ed Zitron 以财务分析见长，专门拆解科技行业的商业逻辑。这一次，他把目光对准了整个生成式 AI 产业的经济基础，用一系列真实的财务数据和案例证明一个惊人的论断：当前的 AI 服务定价模式从一开始就无法覆盖真实成本，而这个被巨额补贴掩盖的缺口正在以不可持续的速度扩大。微软最近宣布 GitHub Copilot 将全面转向按 token 计费。表面上看，这只是一次计费方式的调整，但 Ed Zitron 指出，它实际上揭开了一个被刻意隐藏的事实：用固定月费来销售大语言模型服务，在财务上根本站不住脚。为了说明这个模式有多荒谬，作者构造了一个平行世界的 Uber。在那个世界里，你每月支付$20就能打100次车，每次最多100英里。更离谱的是，汽油价格是每加仑$150，而且全部由 Uber 承担。这听起来像是天方夜谭，但作者说，这正是过去几年 AI 订阅服务的真实写照。你支付的$20月费就是那个看似划算的打车套餐，而模型背后的算力开销就是那每加仑$150的燃料成本。微软给 Copilot 用户发送的邮件里解释说， AI 技术已经进化，能够处理更复杂的任务，所以计费方式也需要相应调整。但作者直接翻译了这段公关辞令背后的真实含义：我们无法继续为用户的使用行为倒贴钱，否则首席财务官 Amy Hood 会拿棒球棒打人。数据证实了这一点。华尔街日报在2023年的报道显示，微软在每月支付$10的 Copilot 用户身上平均亏损超过$20，对于重度用户，这个亏损额甚至高达每月$80。换句话说，用户每花1块钱，微软就要倒贴2块甚至8块的算力成本。所以 Copilot 改为按 token 计费，实际上是在暴露那个一直被补贴掩盖的真实算力价格。作者由此得出一个结论：任何基于大语言模型的包月订阅服务在经济上都不可行。健身房可以卖包月卡，因为它能大致预测水电、设备折旧和人力成本。但 AI 服务完全不同，一个轻度用户可能只提几个简单问题，而一个重度用户可能让模型重构整个代码库，两者的算力消耗可以相差成百上千倍。模型提供商无法控制用户的使用方式，除非把产品做得更难用、更受限。作者把这种包月模式称为补贴骗局，它的唯一目的就是让大多数人永远接触不到生成式 AI 的真实成本。当一位记者或高管花$20订阅 Claude 或 ChatGPT 就能体验到看似无所不能的模型时，他们自然会原谅模型偶尔犯的小错误，或者在复杂任务上的卡顿。但作者反问，如果那位记者知道模型每一次卡顿都烧掉了他$15的 token 费用，他还会那么宽容吗？恐怕不会。这个骗局的核心就是让用户在评估 AI 价值时完全忽略它的成本。但当补贴的迷雾散去，转向按量计费后，企业和用户能否承受这个真实的价格？作者给出的答案是否定的。用户从每月300次高级请求的固定额度，突然发现一次复杂的代码生成，请求换算成 token 要花掉$11时，整个使用习惯都会被颠覆。过去模型犯错只是令人沮丧，现在模型每一次犯错，每一次绕圈子，都在账单上划开一道口子。许多用户被训练出来的大力出奇迹式用法，在一夜之间变得奢侈的无法承受，企业面临的压力更大。高盛的数据显示，有些公司在 AI token 上的支出已经达到员工总成本的10%，而且可能在未来几个季度飙升到100%。Uber 的首席技术官在一次会议上透露，他们公司2026年全年的 AI 预算在短短几个月内就花光了。这揭示了一个残酷的现实：当成本从补贴的迷雾中浮现，所谓 AI 提效的说法就必须用真金白银的现金流来验证。作者认为，很多所谓的 AI 应用场景会在一夜之间失去商业合理性。Anthropoid 官方披露的数据显示，企业客户使用 Cloud Code 每个开发者每天的平均成本是$13，一年就是$3276，而10%的重度用户每天成本超过$30，一年达到$7560。一个10人开发团队光是在 AI 工具上的年度开销就可能高达$75000。
甚至突破10万美元。而这笔巨额支出换来的所谓生产力提升，却没有任何一家公司能拿出可量化的投资回报率报告。如果连企业都难以承受，那么支撑这一切的底层算力供应链，它的经济模型是否成立？作者的分析更加悲观，他指出整个算力扩张的需求更多建立在融资和债务的循环之上，而非终端用户创造的真实价值。作者算了一笔账，建一个100兆瓦的 AI 数据中心，光是 GPU 和相关硬件的投入就需要30多亿美元。即便在最理想的情况下，也就是100%的时间都有客户租用并按时付款，刨去电力、运营、托管和长达6年的设备折旧，毛利率也只有 16%。 但现实世界远非如此，客户入驻只要延迟1个月就会净亏损1亿美元。更致命的是，购买这些 GPU 的钱很可能背负了巨额债务。一旦把年利率 6% 的贷款利息算进去，这个数据中心在还本付息的几年里，毛利率将直接跌到负 40%， 它会变成一个持续失血的无底洞。这个看似极端的模型正在一个价值1000亿美元的项目上真实上演，那就是 Oracle 为 OpenAI 打造的 Stargate 数据中心。这个项目总投资预计超过500亿美元，但目前只交付了不到 20% 的算力，进度严重落后。 Oracle 几乎赌上了自己的未来来为 OpenAI 这一个客户服务，这意味着只要 OpenAI 付不起账单， Oracle 就有崩盘的风险。那么 OpenAI 付得起吗？根据泄露的内部预测， OpenAI 计划在未来4年内创造6730亿美元的收入，但同时要烧掉8520亿美元的现金，这是一个极度不健康的财务状况。作者强调，任何一个心智正常的记者或投资人看到这个数字都应该感到警惕。这意味着为了支付 Oracle 和其他供应商的算力账单， OpenAI 必须在未来4年里筹集到总计8520亿美元的收入、融资或债务。它的业务需要每年增长 250%， 到2030年增长10倍。这揭示了这轮算力扩张的一个核心秘密。所谓的需求绝大部分都集中在 OpenAI 和 Anthropic 这2家自己都还在流血亏损的公司身上。一旦资本市场的输血管收紧，需求和数据中心的产能利用率几乎会同步崩盘。这已经不是危言耸听。作者引用《华尔街日报》的报道，指出了一个闪着红光的警报。OpenAI 的首席财务官 Sarah Frier 已经多次在内部表示，他担心如果收入增长不够快，公司可能无法支付未来的算力合同。他甚至警告说， OpenAI 还没有准备好满足上市公司严格的财务报告标准。当一家被估值数千亿美元、被视为行业未来的公司，其财务主管公开表示付不起账单时，这不仅仅是公司内部的麻烦，而是整个建立在它之上的生态系统的系统性风险。连最有钱的微软都撑不住补贴。这说明 AI 的短期上限根本不是由模型能力决定的，而是由金融条件决定的。技术路线的命运被资本的成本给盯死了。作者回到了那个核心隐喻，他认为基于包月订阅的生成式 AI 就是一个赌场，一个骗局，它不可靠，经济上不可持续，对环境的破坏巨大。它之所以能风靡一时，是因为整个行业从媒体到投资者再到用户都被允许用赌场的钱去下注，从而对赌博的真实成本产生了幻觉。现在赌场要开始向赌客收取真实的筹码费用了。作者的结论是，当这个转变完成时，许多人会发现他们过去几个月甚至几年里围绕 AI 建立起来的工作流程和商业模式，其实都建立在一片流沙之上。而最危险的莫过于像 Oracle 创始人 Larry Ellison 那样的人，他已经用自己价值数百亿美元的 Oracle 股票作为抵押，来为这场豪赌提供资金。 Ellison 的未来现在完全寄托在 Sam Altman 身上，赌他能在4年内变出8520亿美元。祝他好运。如果您对本集内容感兴趣，请点击下方链接阅读原文。